圆月亮，星星都嚟赞美你。大山小山都一齐嚟敬拜，小朋友嚟啦！太阳、月亮、星星来赞美你，大山小山也一同来敬拜。海洋、山川纷纷来歌颂，万物高歌来赞。
读你的话藏在我心里，圣经多是神所默示，于教训督责使人归正，教导人学义都是有益的，叫属神的人得以完全，预备行各样的善事。在圣经里面有很多宝贵的教导的，教我们每日行事为人都跟随主的心意，所以我们星期日要记住回主日学，还要用心读好神的话语。星期天回主日学。